干杯要做什么？各位，我先买一个工具箱，耶，499块。嘿，这阵子刚好在家，刚好在顺便，怎么讲？家里算有一些维修吧，做一些小修缮。对，小修缮。嗯，那修缮，我忽然觉得我们家的工具箱好像有点疗效，大家看一下。哦，没有扣起来。这是我们家原来的工具箱。嗯，这有点疗效哈。有一点对。还蛮疗效的。现在想说换一个好一点的。嗯。今天买这个499。那这个先测下去吧。对啊，不错吧？499，感觉还蛮好的耶。对啊，然后我们这边还有买一些小工具。小工具。嗯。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我们就先。我也没有看过里面啦。因为刚拿回来哈。男生是不是看到这种工具箱都会很喜欢？对，男生看这种工具很喜欢。很喜欢。像因为我们比较会去修缮家里的水电，还是等等的哈。对呀。或者是说有那个洗车的工具啊，还是那种电钻，如果那种东西，其实都还蛮喜欢的。对。好的工具带你上天堂。对啊，其实各位那个工具好不好哦，真的是有差哦。打开哦，来看买下子。鸡啊真多呢。鸡啊真多。我有上下层啊。上下层。哦，而且这个还蛮深的。嗯，感觉蛮深的，对。这样拿起来。而且这个还可以有尺什么意思？哦。这有刻度有刻度，对。嗯，只是这里我们可能不太会用到啦。这个临时如果说你没有的话，真的没有的话，对，这个刚好可以再量一下那个尺寸，有没有？嗯，对，这个位置。嗯。不错深度也够。对。嗯，深度也够。这里其实还有一些那个什么，尺寸吗？还是什么螺丝什么？哦。什么一些数字吧。不过那个东西我要研究一下，它那个是。咱们不用看这个。那不看了哈。我只要可以装东西，我就觉得很棒了。对啊，你那不是做水电的啦？对，那不是做水电的，还是家庭小修缮可以自己来。嗯。它这个还有一个这个盒子。可以放一些小零件。对，它这个还自己分隔。嗯。这个还不错呢。对吧？我看到这精油哈。对，我看到这个我就很想带回来。嗯。本来是在换那个防水开关盖，跟小蔡说我出去买一根螺丝。然后就想说干杯为什么去买螺丝买那么久，结果原来是买了个工具箱回来呢。因为我去想说，那个工具箱好像不错，去给他看一看。嗯。然后它这个是这样的，那看到这个我就想把它带回来了。一起给黑起里面啦哈。哦，对。行了吗？嗯。有弹住吗？它这个还是这样推进去？嗯。这里有看到两个凸凸的，对，但是这两是这样吗？这样吗？但是翘翘的好像没有下去。这里跟这里所以应该是这样。你试试。这样。你试试。这样吗？不对。刚刚那样才对。这样才对。进去了。压下去就进去了。不错两边都有。对，两边都有。那这个是干嘛？就一个小的置物盒，超小型的。不错吧，各位？499块，我觉得我买的还蛮超值的。嗯。对啊，待会我再把这些工具全部换过来。干杯有说就是买大概家里合适的大小，因为你如果买越大，你放越多，提起来很重。对，其实你就看你的工具但是不要买太大，除非你是专门的做水电，水电你慢慢看这啦。水电你比我较好。但是家里的这种小修缮的话，其实不要买太大。我觉得这个就已经很大了。嗯。我这样看起来还蛮专业的哈。嗯，对啊。那就这样提起来。如果说干杯水电工来修个东西，然后你提了这个，就觉得感觉有 pro 这样。对，所以改天你可以说叫我
修哪里的时候，我就会拿出来秀一下吗？秀一下，在你面前秀一下，然后你就说我很pro了，我就很爽。那所以你现在要把它所有的工具整合在一起嘛？对，另外我还要买这个。那是什么？这个啊。罗赖吧。哦。新呢？这个再买这个是有品牌的，好像日本的那个木田。像它这种啊，各位，像如果说你在挑这个啊，它这个都是橡胶哈，然后是那种止滑效果，所以会比较好转。哦。像这种的啊，如果说你买这种的，你要注意就是这种有橡胶止滑的，这个会比较好。因为啊。我们一般的那种塑胶头，对不对？对，塑胶头。这种塑胶头啊，你其实它很便宜，但是这种塑胶头你这样转啊，不好施力。对。然后转久了手会痛。对，会痛。但是像这种橡胶头的啊，你这样它手一握就握得紧紧的，对，会很好转。所以你看，像有的人家卖那种小工具的时候，有没有？这个是塑胶的，但是这个是橡胶的。这个就是让你拿着会比较好转，是比较好施力，有设计的。对。所以像这个如果整个都是这种的，你会很好转。其实我跟你讲，你如果说整个在使用过哈，你会发现像这样的会比较好用，而且好用很多。所以刚好跟大家分享说，如果你要找这种。这种工具的话，你最好是找这种。而且1字跟10字其实是我们家里最常用的。对，然后就是这2个，就是买好一点的。好一点的啦。其实这个不要买那个很便宜，不要买那种几十块的。对，以前买那种几十块，其实转到后面手会很痛。但是这种就很好转。对。一支在100多块。100出头块。100出头块，对啊。但是真的是很好用。所以这种应该会被淘汰了。这个要接下来，因为看你有没有朋友会用得到。另外再弄一个小盒的，给小朋友去用。另外还要买这个。那是什么？这个是6角的。它这个松的好好。所以要用剪刀剪开吗？我要剪刀剪开的。它这个要封起来，不然如果就是被摸走一只。对。它这是整组的。各位，你看它这种都排得很刚好，有没有？这个好像。它这个都还有卡榫，我之前家里有一组旧的。对。这个是很便宜的。这个都会这样乱转，有没有？而且啊，我这里的这一只已经丢掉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这个地方啊，它这个不坚固，一下子就拔嘎了。拔嘎是什么？拔嘎就是它这个齿轮啊，它这就转那个，都已经变成圆形，磨掉了。哇！磨掉就没办法用了。所以像其实这个东西便宜，但是它的硬度是有差的。材质不好。对，材质不好，它比那个螺丝还要。比那个钢的螺丝还要差，你转一转，它这个可能就坏掉了。转到后面这个角都磨掉，变成圆形，它就是拔嘎。那就没办法再使用了。对。另外我在后面我就想要去买一组这个。好像这个就。好酷哦。这个好很多，有没有？而且这个都不会这样乱转来转去，你就很好收。对。然后我看我要哪一组，哪一个那个大小。这个是不是也？我看你跟 Dennis 经常在用啊。对啊，脚踏车什么？我看他也经常。脚踏车啊，还是说我们要那个一些家具有没有？你在锁螺丝还是什么有没有？我们上次不是组好几个那种，桌子伸展桌。对。那个其实就会用得到这一种。当然里面有送一些很便宜的那种东西啦。但是那种都像这种很容易坏掉。对。所以我们自己如果买一组这个会比较。万年9万。对啊。买较好的啦，不一定要这个品牌，你看你介什么品牌好用就好啊。所以也买一组这个，然后呢？那是什么？还有买一个美工刀吗？美工刀。各位这个美工刀我看一看，我还蛮喜欢的。它是怎样全部一个系列，感觉好像颜色都一样。对啊。
有点绿色的。像它这个有也是有橡胶，然后有做一个弧形，还有弧形，对，你手再拿会好拿。像这个，像很锐利，对，对啊，这个我觉得这个就很好，你在拿的时候会很好，不会跟像这种，像这个这个是一般我们文具会用得到了，文具店买，文具美工刀，几十块啊，但是像这种跟这种啊，你看这个有没有止滑效果？对，这个就差很多了。所以这差无介侪钱啊！物件用好的买一支，就万年1万，唔免买一大堆有的无的都够熟个。嘛是。我刚好这次补充了这些这个工具箱，还有这几组，这样花1000出头块，1000出头块，这个就500块了。然后这4组，这四件。这样也大概500-600块，500-600块哈，还大概500-600块，所以其实工具这个好的工具不会贵太多了，除非你要买那种很专业的，但是咱厝里咧用其实唔免用加黑，对，这个就有够用诶，对，这有够用诶，所以要来组合起来吗？我要把它放进去了，整合一下。对啊，把一些旧的我在研究要怎么弄。你在用这个工具箱的时候，就让我想到说，如果是厨房的用具啊，我也会这样，就是好像很开心，可以对，好，厨房的一些可能锅碗瓢盆啊，怎么组合起来啊，这样就觉得很开心。如果小菜那个家那个厨具的那个厨房用品的话，他会很开心。对呀。那我这个工具的东西，我觉得还蛮嗨的。这那2只是橡胶锤。对，橡胶锤。橡胶锤是我们家里经常用经常用，对，尤其在那种组合、那种角钢，还是说那种要，那种无螺丝架子，那个都很好用。各位，我们这阵子有组了一个，移动式中岛，2000多块钱。敬请期待主频道，对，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。超便宜、超好用，而且很坚固又很好推。家己学了家呢，应该听看卖呀。好，各位，那我就逐一来整理了。好。对啊，刚好今天买这些东西，顺便跟大家分享。好嘞。对啊，看我开心的眼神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。好啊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。那就让干杯去用他的小玩具了。对，拜拜。拜拜。